随着最近一些关于萌娃的综艺节目真人秀越来越多，网友们粉的不再只是明星了，还有各种萌到化的小萌娃。还记得当初的奥利，圆圆的脑袋还有可爱的婴儿围圈等无数，两个立在头顶的小辫子更是十分俏皮的。一小时后的奥利一看就是一个可爱的美人胚子，但是如今已经长大的奥利却大变样。不少网友都纷纷表示要等可爱的小萌娃们长大，可是你们真的不要再等小可爱长大了。本以为奥利会越长越美，现在却随了妈妈长成了国字脸，小时候脸上全都是婴儿肥，圆嘟嘟的小脸蛋，完全就是一个小可爱的样子，是看不出脸型的。但是如今长成了一个大姑娘的奥利，脸型也完全出来了。还记得当初的小奥利，一张圆圆的小脸蛋，身穿一件粉色的小裙子，头顶上还搭配了一个粉色的头花，很是可爱，很是漂亮。那个时候的奥利，不管是怎样的打扮，都是十分漂亮的。紫色的小上衣，俨然就是一个潮娃的样子，一样的造型，身穿碎花小吊带连衣裙，一样湿漉漉的头发。那时的奥利比小甜心好看很多，颜值完全可以秒杀甜心的。两个小辫子总是会让自己更萌萌哒一点的。如今的甜心也已经长大了，纯白色的小衬衫，领子还是可爱的娃娃领。长大之后的甜心的皮肤似乎变白了不少，黑色的短发搭起了一个萌萌呆的丸子头。现在的甜心似乎是要比奥利好看了很多的呢。现在的奥利则是变成了一个黑乎乎的小土牛，白色的十分显气质的小上衣，虽然眼睛依旧大，但却没有了小时候的灵性和清澈感了。长大之后的甜心和奥利真的是很好的诠释了什么叫做真正的女大十八变吗？